们现在是就是就是你就是我的男朋友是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谈恋爱了。工作的地方，你叫了我冲浪，这个是我印象最深的一个约会。然后我就把握机会跟你去了海洋公园。吃了很多辣的东西，然后都是我们第一次拍情侣是真的，因为这一次拍摄的我们更加比较近对方一点。对，不要看我，不要看我，对。哈哈哈哈哈！怎么近一点这样？哦，对对对，哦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个素描本后面还有很多空白，我希望我们可以一起去描绘更多幸福色彩的画吧。素描本第一页有我的名字，谁拿到这个素描本回报就是我的心。 My heart。 Who knows how long I've loved you。 我跟你的感受也一样，就是我也有害怕说，如果我们这个小屋的泡沫碎了之后，我们回到现实当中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果。嗯，但是我觉得在我们相处的这些日子里，你用你的态度还有细节，其实你都给了我
我想要的答案。做得很好。我想谢谢你，谢谢你的出现，谢谢你的主动，谢谢你的坚定，谢谢你的勇敢。是你让我又相信了爱可以解决一切问题。对，现在我也不会害怕了。因为我知道以后的路你会陪我一起走的，会的。然后我们能成为彼此生活中的依靠和解药。因为没有找到特别合适的对象，所以呢，我也没有直接进入那个告白的环节。哦，去客厅了，也蛮好。所以也祝福他们能够来一场双向奔赴的伴随恋爱。真的还是蛮平静的，因为我放弃了告白，心中现在还没有想要告白的人。对，其实每个人对爱情的速度理解都不同，有一些人比较火热，有一些人比较慢热，但是我依然对爱情充满憧憬。其实我看到是说今天要就是说一些你的心意的时候，我想了很久，我不知道该说什么，然后我也不想要会让你有任何的负担。所以我就说一说我在这儿最深刻的记忆吧，可能是从那天在机场的时候，我有一些机会可以和你聊天，可以和你交流，然后那时候我就发现说其实你还挺真诚的，你还挺天真的，然后你其实内心是很可爱的一个女生，不像一开始见到会让人比较容易产生一点误解。我们去长白山的路上，我发现我好像就对你开始用心了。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会有一种莫名的开心。从你眼里我能看到你对生活的热爱，对这些小动物们又有爱心。好，那我知道你想说什么啊。你那拉完给你搞根胡萝卜吃好吧。谢谢你。你是有艺术天分，对宇宙充满了好奇心的一个女孩子。我有时候冥想的时候就会把自己想要进入太空的状态啊，踩着每个星球这样跳上去，就是那种玩的那种感觉。很多闪闪发光的地方，像 City of Stars 里面一样，所以我选择去弹那首歌给你。其实我在练琴的时候，我练了三天，然后我第一天、第二天我都特别的苦恼。我想说我下次再也不跟别人吹了，说我会弹钢琴。我弹得太，我就手不听使唤，然后我就其实很煎熬，还好我这次没有放弃，因为我还是能够为你弹它，其实我很开心。弹得真的很棒，真的。That says I'll be hereAnd you'll be all right. 就是我会在这儿，然后你一定会很好的。我知道你是一个很宝贵的一个女孩子，所以你也没法轻易的去你也绝对不会轻易的去对。
对别人动心或者有好感，那在我们出小屋的日子之后，你会愿意，你会想要再了解我更多一些吗？哦，谢谢你。哎呦，哇，他的眼睛真的，嘉荣要碎了。我感觉自从我们机场聊完之后，我觉得你是一个很好的，最起码你是一个很好的谈话伙伴。就是我说的一些东西，你都懂我。然后经过长白山，包括这个后面所发生所有的事情，我觉得我是有被好好照顾到的。我已经感觉很多年没有被人这样照顾过，所以我很感动。但是我并不想因为这种感动去快速的进入一段关系，我认为这个是对别人也是对自己的不负责任。我想要的是那种除了感动以外的一些东西，所以我也在给我自己机会，看看试着能不能去有，或者说去触发，去创造。我觉得很感谢他这段时间的陪伴，就像是两头孤狼，然后走到了一起，然后结伴，然后就沿着这条路往下走，那种一种伙伴的感觉。我觉得能有一个可以说知心话的人，对我来讲很好。你会是我很重要的一个朋友，因为我朋友本来就很少，我觉得能有一个人这样进到这个位置来，我很开心，这是一个意外的收获，对我来讲。谢谢你这么长时间对我的照顾。你值得的，你值得。我应该要走了，但是我可以再要个拥抱。可以啊。行。茵茵的那个给他的回过去，虽然是拒绝，但是那个态度也很好，我也很欣赏，也很好。就是因为我觉得他们两个之间是有很强的共鸣和甚至是互相吸引的。人跟人之间的感情除了爱情，可能会有友情，可能会有互相的知己。我觉得他们最好的一点，尤其是茵茵身上最好的一点，是我能体会到我们两个之间这种深层次的共鸣，但我也能做一个区分它到底是什么。我没有因为此刻的感动也好，或者是触动也好，就想当然的把它理解成一定是爱情。对，就它也保留了空间，但是也表达了自己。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对嘉荣的一个反馈。其实快弹幕上我的互联网嘴替庞博。谢谢各位啊。